位三新闻台，你好，我是主播李佩萱，为您搜罗一周当中最酸的大小事。新闻首先，请准备好你们的小手手，我们要来握拳头喽。只要能拉近与年轻票的距离，总统蔡英文可以 JoJo 立，立委也可以抢当 Blackpink。民进党百变怪，随时能变成你的形状。绿委吴思瑶在地方跑团，宣布与几位议员组成北投 Blackpink 出道，还喊话也要在立法院来组团。黑桃妹妹快一起摇！究竟是谁给的勇气，让吴大立委有了与 YT 订阅数达8800万的 Blackpink 齐名的底气？民进党黑粉报道喊哟，哈 ，How you like that？意外中出道的 Blackpink 北投天团能获得大家很大的回响，所以真的基层的朋友看到我的脸书都在敲碗 Blackpink 另外一个是领导北投天团，所以昨天真的很受欢迎，大家都不断敲碗，大家都关心说我们的北投 Blackpink 以后是不是都继续陪思瑶姐姐在社区走跳。在非洲，每60秒就有1分钟过去；在台湾，每70秒就有阿伯寥落去。台中北屯中清路口，惊见一台机车只立了侧柱，孤身等红绿灯。后车驾驶用魔性嗓音搜寻骑车的阿伯，最后在准备绿灯时，这阿伯淡定现身。不过就一个红绿灯的时间，阿伯肉身得来速，到对街买葱油饼。从容压底线上车，真时间管理大师，一切都在掌控之中。出事了，阿北。哇，太帅了！看完你了呀。没有什么乡野传奇比得上在台湾骑车出去兜一圈。新北市锦屏路有用路人惊见一台重机练就了炉火纯青的川剧变脸术，这手一抽，白牌一秒变黄牌，整个马路我 hold 住。经查证，黄牌是真有骑车，而白牌则是经过变造。这般终极杀阵的操作，是时候展现真正的技术了。车主并未透露为何要变换车牌，但是违反道路交通管理处罚条例，可处3000元以上18000元以下的罚锾。车牌变脸没有占到便宜，还被后方驾驶给海底捞了。高级酸新闻台还是有可爱动物区，本周为大家精选了这只有灵性的鸭子，穿上了战靴，跟着妈祖绕境，一路上踏着坚定的步伐，甚至能跟着一旁的信徒摇摇屁股，边点头跟进参拜。南无阿弥陀佛，直接将信徒给融化了，这么可爱，真的哑拜。讲到妈祖，怎么能够忽略妈祖公的阿明？请找出拜登、吴敦义和郭台铭的共通点。除了都想当总统，也都有酸中痛的阵头断片。郭台铭选在高雄举办首场大型造势，上台之后让我终于悟得了发大财的秘诀，就是沉默是金。郭台铭长达2分多钟说不出话。只要你不尴尬，尴尬的就是别人。政治人物造势拼金句，讲到你心坎里。不过果冻造势走一个心领神会，哈，哈，什么都不必说，懂的人就懂。不要催，郭台铭会开口的，只是还没有找到 good timing。讲几句话，掌声鼓励，掌声鼓励，欢迎我的郭台铭。掌声欢迎郭台铭。郭台铭加油！郭台铭加油！你加油！
的感动。郭董现在满心的感动在心里面，感动，真的。我们再次给我们郭董、郭台铭、台湾人加油！加油！我们台湾阿明要流下感动的眼泪，再次给他加油一下，好不好？台湾阿明，加油！咱阿明看到这么正义之士，清流都站出来了，阿明很感动诶。阿明有心内话要甲大家讲。阿明，郭董，我们这个是有现场直播的，对，你要把你心中所有的抱负，台湾阿明想要帮台湾人民做些什么事，一五一十的全部和盘托出。好，再次给我们阿明掌声鼓励，好吗？心内话拢讲出来，掌声鼓励。阿明，加油！阿明，加油！阿明，加油！加油！阿明，太过感动啊！来个回击的尖叫声。祖坟中风水，但是牌位本身风生水起，真的大可不必。新竹市府投入超过5亿打造最美纳古塔永恒之丘，时任市长的林志坚还PO出了比警行厅男孩更秀的摆拍男团照来行销，声称纳古塔也可以很有态度，一度掀起了网友刷一排想提早入住啊。骨灰级玩家林志坚引以为傲的采光通风家，如今下雨天了怎么办？我好狼狈。大雨洒进了纳古塔内，这排水不及，酿成严重积水，共6000个塔位、4000个祖先牌位受到影响。纳古塔被你搞到变水塔，水来了，惊躁。它这两滩水从哪里来的？它其实它一开始的构造是，它是开天井，然后让水流进来。嗯，然后后面它这边封有封起来了，可能是排水不够还是怎样，就很容易积水。所以雨更大了，这边都会积更多的水，是吗？对，你看现在毛雨就这样子了。感谢本周的善意资料提供者，也欢迎观众朋友们在影片的下方可以点题您下周想看我们来酸的议题，我们将会选播。高级酸新闻台每周一下午的5点上片，欢迎大家爱用订阅键，这样就不会错过我们的影片上片时间咯。也鼓励大家多多回看分享，感谢您收看高级酸新闻台，我们再会咯。你下载中天新闻网 APP 了吗？我想和你分享一个下载中天新闻网 APP 很实际的理由。你知道有些新闻在绿媒是看不到的吗？没关系，绿媒不报的，中天来报。请立刻下载中天新闻网 APP， 和我们一起用真相守护台湾。多一个下载，就多一份力量。